Hello， 大家好，我是大脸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6款免费的 SEO 工具，助力你的独立站业务更上一层楼。每个营销人员都有他们最喜欢的一套工具，可以帮助他们更轻松的工作。当你在寻找新的工具时，你可能会坚持专门为你的行业制作的工具，例如电子邮件营销人员可能会使用自动回复或编码工具，社交媒体营销人员使用社交媒体管理工具和 SEO， 使用关键字研究和分析工具。但谁说你的工具必须局限于你的特定行业？今天 Steven 列出了社交媒体营销人员可以使用的6种免费 SEO 工具，帮助各位在独立站运营过程当中更上一层楼。Google Analytics 功能。Google Analytics 是 SEO 和网络营销人员使用的最受欢迎的网站分析工具之一，因为它可以为您提供关于您网站流量的大量信息。您可以从首次访问您网站的人员统计信息，以及他们如何登录该网站的情况中看到所有信息。Google Analytics 很容易成为最好的整体营销工具之一，不仅仅局限于搜索引擎优化或社交媒体。社交媒体营销人员如何使用它？ Google Analytics 有整个部分专门用于社交媒体推荐流量，您可以看到哪些平台正在为您的网站带来流量，并了解该流量的质量。社交媒体营销人员可以使用此信息来查看诸如哪些文章社交媒体用户喜欢最好的信息。您可以通过平台打破数据，在此屏幕上点击下拉菜单并选择来源，这将显示您网站上社交媒体访问量最大的网页，并按网络细分。使用此报告了解受众希望在每个网络上看到的内容类型。您还可以将 Google Analytics 与报告功能结合起来，全面了解您的社交媒体受众如何参与您的内容。使用报告可查看您的帖子在社交媒体上的参与程度，然后使用 Google Analytics 分析了解这些访问者与您网站的互动情况。Google Search Console 功能。 Google Search Console GSC 是一款免费工具，可让您深入了解您的网站在搜索中的显示方式。它还使 Google 能够与网站管理员取得联系，以通知他们网站的任何技术问题。例如，如果 Google 怀疑您的网站可能遭到黑客入侵，或者您因违反 Google 的 TOS 而受到处罚，则会收到通知。查看 Google 的帮助页面，详细了解可从 GSC 获取的所有数据。社交媒体营销人员如何使用它？ GSC 是最受欢迎的免费搜索引擎优化工具之一，但它也具有社交媒体营销人员可以从搜索分析中受益的一些功能。搜索分析会向您显示有关人们在 Google 中输入的查询以便登录到您的网站的信息。不仅如此，它还会向您显示您网站获得的展示次数和平均点击率的估算值。请务必记住，数据不包含您的所有流量。由于 Google 的隐私设置，它不会计算每个查询，但它给你的信息仍然非常有帮助。以下是如何将搜索分析用于您的社交活动。社交媒体营销难题的一个重要部分就是了解你的观众想要看什么类型的内容。来自 GSC 的数据通过展示人们搜索查找您的网站的实际术语来解决这一问题。您还可以按页面或关键字过滤结果，以获得更有针对性的结果。例如，假设我们希望更好地了解受众希望看到的 Instagram 相关内容的类型，我们会前往 GSC， 点击查询标签，并过滤结果以显示包含 Instagram 的查询。当您点击过滤器时， GSC 将返回您的网站在 Google 中显示的含有 Instagram 单词的查询列表。现在我们知道人们在寻找什么，我们可以分享与这些主题相关的内容。Moz Open Site Explorer 它的作用。Moz Open Site Explorer OSE 是一个免费的搜索引擎优化工具，可以让你检查给定页面的反向链接数据，另外还可以查看愈合页面权限以及其他有用的数据。SEO 用它来查看谁与他们以及他们的竞争对手之间的联系。你只能免费看到数量有限的数据，但对于社交媒体团队来说应该是充足的。社交媒体营销人员如何使用它？
OSE 用于社交媒体营销人员的最佳用途之一是进行一些竞争性分析。当你试图推广一个新的内容时，一个好的开始就是检查谁分享了类似的东西。您可以使用 OSE 检查链接到特定页面的网站，然后只需接触那些相同的网站，并让他们知道您刚刚发布了他们可能感兴趣的文章。您可以通过电子邮件与他们联系，或在分享文章链接时在 Twitter 上提及他们。不需要挑衅或要求任何东西，你只是在建立这种意识。开始之前，请插入您的竞争对手的文章，然后 Moz 会给你一个链接到该网站的所有页面的列表，每个结果都是您可能接触到的网站。4. SERP Rank Checker 它的作用。 SERP Rank Checker 是一个免费的工具来查找您的关键字排名。缺点是你必须一次检查一个关键字的排名，但是如果您运行多个搜索，则可以将它们全部导出为 CSV 以保留您的记录。此外，这是一次性搜索，因此如果您希望随时间查看排名趋势，则必须手动重新运行搜索。但是这毕竟是免费的 SEO 工具，所以太多抱怨是无意义的。社交媒体营销人员如何使用它？社交和搜索引擎不必孤立的工作，